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那今天呢，我们首先要看一下比特币。那比特币在最近几个交易日始终处在71500美金附近。那这个位置呢，是一个高位的震荡。首先是一个高位震荡。那在上方呢，我们看到了4次的位于71500美金附近的等位置波峰。出现这种结构，符合了江恩的4次等位置波峰法则。因此呢，我们判断这个位置上容易出现类似于 BNB 的走势。我们回到 BNB 的行情当中，我们看BNB 在前面箱体过程当中就曾收敛三角形和箱体上方它在这个位置上走出了4次的等位置波峰。我们看到这里有1次、2次、3次、4次。那4次等位置波峰之后，它走出了箱体内部的收敛三角形。那这个收敛三角形，我们当时提出的观点就是在近焦点附近发生变盘。我们看到变盘动作发生之后呢，它的箱体部分的上面线再次到达之后呢，不断上行，最终呢完成了日线级别上涨西游的悟空阳线组、八阶阳线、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也就是说呢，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将 BNB 的价格带到了一个新的高点。永续合约是721美金，那么现货是716美金出现了一个新高。我们看比特币的行情，那在比特币的行情当中，我们也看到了类似的一种结构。在这个结构当中，同样和 BNB 一致的是，上方出现了4次的等位置波峰。等位置波峰出现之后，我们当时提出了回踩一定幅度之后是一个比较好的进场的机会。那么到达这里之后，再次到达了这个阻力位的上面线。我认为这种结构完全类似于 BNB 的结构，也就是说，很快我们将见证比特币创出新高，突破73777美金前高这个位置突破之后呢，我们同时也认为比特币目前是处在第4轮次周线级别上涨行情当中。那第一轮次呢，首先我们要回到23年1月，在这个位置上我们看到了周线级别的悟空阳线、八阶阳线、沙僧阳线和最终的唐僧阳线。那一轮周线级别上涨西游之后它做出了日线级别的回踩动作。第二轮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启动时间是在23年6月。23年6月启动之后，做了一轮日线级别下跌回调动作完成之后，它形成了一组悟空阳线组。我们认为调整的过程当中有一组干扰性 K 线干扰了我们对多头趋势的判断。但是后面的行情当中，我们也看到了周线级别上对于比特币来说走完了第2轮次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然后第3轮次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启动时间是在23年12月份走出悟空阳线，后面也跟随了一组调整，并且形成了一个非常完整的收敛三角形。我们看到这里的调整是日线级别的调整，调整完毕之后，在收敛三角形的近焦点发动突破，我们最终看到了它第3轮行情当中的悟空阳线组、八阶阳线、沙僧阳线组和唐僧阳线。那么时间来到24年3月，我们在24年3月这个上涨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首先出现悟空阳线，然后24年3月一直到当前时间点6月7日，始终处在悟空阳线的势力范围，曾经一度插针跌破悟空阳线的开盘价，但最终呢收了回来，始终处在悟空阳线的实体部分。我们认为比特币就仍然处在悟空阳线的势力范围，这意味着它是悟空阳线遇到的一组干扰性 K 线。那在这组干扰性 K 线走完之后，我们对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第4轮次的预期是能够走出上方八阶阳线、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第一，我们有这样的一个多头的预期这是比特币减产牛市行情当中第4轮减产牛市行情当中一个多头的预期。那第二呢，我们目前在日线级别的结构当中看到了上方符合了江恩的4次等位置波峰定律，这意味着很快多头将要发动会出现一个新高。新高出现之后，意味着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第4轮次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的八阶阳线、上方沙僧阳线、唐僧阳线很快将会走出来。就这一点是非常类似于我们刚才提到的 BNB 的BNB 呢也是在箱体震荡过程当中形成4次等位置波峰之后，然后突破上行，走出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比特币的它的一个上涨周期更大一些，它是周线级别的一个趋势。
那市场当中今天的热点呢，我并不认为是很多上涨比较快的币种，反而是 FIL。那 FIL 呢是上轮行情当中一个热门币种，我们在上轮行情当中见证了 FIL 走出了非常高的到达$236的一个高点。那这个高点酝酿过程当中我们发现了一个现象就是它的启动时间，我们看是在21年2月，而比特币的启动时间是在21年的1月左右。所以 FIL 代币它的启动时间是落后于比特币的。同时 FIL 在底部盘整过程当中在上线 Binance 平台之后的盘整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一个非常标准的收敛三角形结构。那这个收敛三角形结构的近焦点的区域，我们认为它是一个变盘的区域。在这个变盘区域附近，首先发动跌破，跌破进入黄金坑之后，始终在$20附近进行盘整。盘整结束之后，突然一个日线级别的大阳线，这个阳线出现在21年2月9日它是落后于比特币的行情，发动了这根阳线。日线级别悟空阳线走了出来之后，走8节阳线组、沙僧阳线、唐僧阳线组，然后上方持续进行上涨，日线级别第2轮上涨西游走悟空阳线、8节阳线组、沙僧阳线、唐僧阳线，然后走第3轮次日线级别上涨西游悟空阳线、8节阳线、沙僧阳线，随即结束了这轮行情到达了高点$230以上，高位收敛三角形跌破了一个日线级别144日均线、169日均线、200日均线，它的趋势被彻底破坏。虽然中途有反弹，但反弹不是反转，一路下行，最终呢，在趋势上我们看到了以$55为底边线的一个收敛三角形，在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再次发动跌破，直到一路下跌到熊市的最低点$2.4本轮行情再次出现了一个由收敛三角形构成的一个结构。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结构呢走的比较远，上方我们可以采纳到的点非常少，但是呢下方可以采纳到一些由波谷连线构成的一些点位。那么在这个收敛三角形当中，我们看到$3左右，它是出现一个黄金坑之后，在近焦点附近发动变盘上攻，再次回踩。那么这种趋势呢，让我们认为 FIL 代币不是本轮行情当中非常热门的一个币种。那这轮行情我们看到它从底部上涨上来之后仅有3倍的涨幅这在很多币种当中是非常弱势的。但是呢，今天有了一个动作。那这个动作呢，上涨动作我们看到目前的涨幅是10%左右。那这里的涨幅呢，我们要在更小的一个时间级别去看在这个时间级别上，我们看到4小时级别的144日均线、169日均线、200日均线在底部出现平行横盘结构之后，目前被5日均线、10日均线上穿。那么短暂时间内它是一个多头结构这个位置呢是可以进行一个追击的，原因是我们看的是4小时级别上涨西游的悟空阳线。那有了这个悟空阳线之后，根据我们 K 线西游战法的多头的规则，上方是有8节阳线、沙僧阳线、唐僧阳线预期的同时呢，悟空阳线走的非常标准。这个阳线呢突破了前面行情当中横盘震荡上方形成了一个波谷构成的位于$6附近的压力位所以呢压力位做这个压力位被突破之后这条由压力转为支撑的线可以作为止损线之后，我们对 FIL 代币本轮行情有一个预期，就是能够完成一轮4小时级别的上涨西游。如果在目前的底部区域能够拿得住的话，它同样是有机会走一轮日线级别的上涨的。原因是本轮行情对于 FIL 来说还没有进行一个非常好的、非常有效的破圈式的上涨所以呢，目前为止 FIL 代币在当前的情况下，我们在4小时级别上看到了一些机会。我认为 FIL 代币呢属于一种冷饭热炒这个币种呢在21年已经被风炒一波，几乎归零，99%以上的下跌之后，在底部它的上涨，我认为是一个浪子回头呢，往往会带来很大的利润，但是呢，对于冷饭热炒的这个币种呢，往往后期回调幅度也会有一些，所以谨慎参与、设置止损、分仓进场是在这种冷饭热炒币种当中可以获利并且能活下去的一个关键性的因素。由于时间的关系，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同时呢，今天是高考的第一天，祝各位学子
金榜题名。那么对我 K 线西游战法这本书感兴趣的话，也可以联系我购买或者加我的会员群。感谢大家，再见。